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好久不见啦。今天呢，我要教大家如何在三分钟的时间学会快速的初剪完一支 MV。我们马上开始吧。首先呢，你要先把你的拍摄画面都汇进来嘛。然后呢，最重要的就是歌曲也要汇进来，就是这一首歌。然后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地方就是，你要确保你在拍摄现场的时候呢，你的摄影机都有收到声音，这样才有办法让软体去分析波形，去跟它做匹配。对不起，我最近有在修理财与生活，这堂课是一个蛮不错的课，大家都可以去学我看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继续开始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进行匹配动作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按下第一个，然后按住 Shift， 然后再选歌曲，然后呢，按下右键新增多机位片段，好，按下去。好了，我们就按下 OK， 这些都基本上都不用改，就用它预设就好，那就让它去做分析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可以选这个进去里面看一下，这里的画面就会跟以往看起来有点不一样，这是属于多机位剪辑的时候会有的画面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去做检查动作。这个电视呢，就是按下去它就会播放该轨的画面，然后呢，小喇叭也开起来，它就会播放它片段原始声音。然后这里呢，因为我们要去跟原本的歌曲去做检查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把这个喇叭给打开，然后呢。我们先放大，按 Command 加号，然后再 H 就可以移动这些画面。好，那我们来播播看吧。注意看他的嘴巴。好，应该我对上了。No！ 这边就有一个问题了，来注意看这个片段一下，这完全没有对上啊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接下来就找到问题了嘛，我们就可以进去这个画面，点进去。好，接下来你就得手动去对了，就真的很可怜。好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个声音拉到最大，然后听看原本的声音是大概在播什么地方。好，这边在这什么的城市里，我们在这里打一个标记，因为我们在原本的歌曲也找到一首在什么的城市里。好，待这，好，我也要打一个标记。好，我们可以找到他这首歌唱这一句话的时候呢，标记点是在这。但我们影片呢，确实在这，代表它太后面了，我们就要把轨道往前移一些。可是你会发现前面好像没有空间让我们移，那就代表说这一段全部都不是我们要的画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缩短一些，然后再让歌往前拉。好，去对上之后呢，再把它拉回来。那我们再播一次声音看看。好，应该有对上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把多机位剪辑的这个序列丢到下面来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因为我们都接受多机位剪辑了，所以代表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个画面，然后去编辑，就很像电视台导播那样子。我们可以选择按 View， 然后 Angles 就可以叫出这些画面。好，我接下来先把这个视窗关掉，因为它不重要。因为我总共拍10颗镜头，所以说就会有10个画面在这。但如果说你只有4个画面，你可以选择用4个。或者是说你想要专心一点，只先看几个画面，就先按4个画面，然后第一页、第二页、第三页就在这里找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你这样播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声音只有本身的声音，所以呢，我可以再把原本这个给拉进来，拉小声一点。接下来好玩的地方来了，你要快速的初剪一支 MV， 有一个很快的方法，就是假如今天的镜头数没有那么多，就像只有9个而已，这时候你就可以类似电视台导播，你可以选择按下键盘上的数字键1234567890。去分别显示出你要这9个画面哪一个。好，我们来试一试看看啊。Final Cut 可以按 N 就可以去为它标记一个码点，就可以这样子听，慢慢听歌。好，这边按掉了，我想说这里就给它一个打一个，然后这边有鼓点我也打一个，又有鼓点再打一个，砸一个。好，现在打完节拍之后呢，你就可以选择一个一个去更改。假如我这个画面我想要第三个，就按下3；第二个画面呢，我想要改成第7个好了；下一个画面我想要改成第9个，那我就按下9。好，用这个方法呢，就可以很快的将你 MV 给初剪完了。还有另外一个方法，你知道是什么时候吗？就是当对方只给你1000块，然后却要你剪他 MV 的时候。你就听完2分钟的时间，然后慢慢听一首歌，然后随便按一个。很像导播这样很好玩，然后你还可以这样快速剪辑，大家现在最爱的快节奏剪辑，看一下，哎呦不错哦，然后是一次3连打，前面讲的全部都是开玩笑，你必须要去认真的对待你的每一部作品，即使钱给很少呢，你还是要尽你的全力去做，要不然你就在浪费你的时间。好，你们还想要学什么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